故事人人爱听，听了便开心。温水煮青蛙，不不不，那太残忍了。小平奶奶今天煮故事，用古今中外的童话为材料，煮出一道道美味可口、赏心悦耳的故事料理，让你的生活变得有滋有味。温水煮故事，小平奶奶的独家料理，只此一家，别无分号哦。温小平制作主持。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温水煮故事的时间，我是喜欢读故事、写故事、说故事的温小平。小平奶奶今天要煮的故事料理是什么呢？今天呢，我们要带大家来到梦森林，打探一下猫头鹰家族又有什么新鲜事呢？说起猫头鹰啊，它的种类啊，在全世界有200多种。那每种不同的猫头鹰呢，都拥有不同的名字，有的按照体型来命名的，譬如说像鹰鸮，就像老鹰一样，就非常的壮硕巨大。鸠鹩呢，它的身体就比较娇小。有的呢是按照特征长相，例如雪鸮，就像白雪一样的白。鬼面鸮呢，长的那张脸呢，真的就像鬼一样哦，好像戴着一张鬼面具。短耳鸮呢，就表示它的耳朵很短。那有的呢，又是按照它们的习性，譬如说黄鱼鸮，哎，它就喜欢吃鱼哦。草鸮呢，就是在草里面做窝。对不同民族或国家的人来说，猫头鹰象征的意义不同哦。在原住民的布农族认为呢，猫头鹰是送子鸟。在希腊神话里头呢，猫头鹰就象征智慧。少数的地方啊，认为猫头鹰是不吉利的，尤其是古罗马人啊，他们就认为啊，看到了猫头鹰啊，就会倒霉的。所以呢，只要抓到了猫头鹰呢，就把猫头鹰烧成灰，扔到河里头。当然，这样一种行为是相当残忍的，就因为来自于古罗马人的迷信。上帝创造万物都是美好的，所以呢，大多数人还是很喜欢猫头鹰的，觉得它们很可爱。小平奶奶啊，曾经到世界各地去旅行的时候呢，就会在博物馆呢，看到猫头鹰的图画，还可以买到很多跟猫头鹰照片相关的一些风景明信片。也因此呢，小平奶奶啊，收集了很多很多跟猫头鹰相关的图片哦。记得当年小平奶奶去爱尔兰旅行的时候呢，就看到啊，乡下地方有一家小旅馆，就叫做猫头鹰之家。在他们的院子里啊，有很多猫头鹰的雕塑，房间里呢也摆着很多猫头鹰的装饰品。因为啊，旅馆主人呢，他就是猫头鹰的爱好者。所以今天小平奶奶要讲的这个故事呢，就叫做鬼面鸮想换脸。为什么鬼面鸮想要换他的那张脸呢？我们刚刚有特别谈到，猫头鹰的命名有的时候是按照体型，有的是按照他们的特征长相，或者是他们的爱好习性等等的。而鬼面鸮呢，他的名字来由呢，就是跟他的长相是有关系的。有人就觉得他长得实在太可怕太丑了，这个好像戴了一张鬼面具一样。小平奶奶自己本身非常的喜欢猫头鹰，搜集了大概有1000多个饰品，曾经呢在美国文化中心展览过。我们如果喜欢的小狗就会带它去散步，我们喜欢的积木就会常常拿来拼拼凑凑。小平奶奶呢，小平奶奶喜欢猫头鹰，又要为他们做些什么呢？我后来想了想，
那我就可以为猫头鹰们写故事啊。而今天小平奶奶讲的这个故事呢，鬼面枭想换脸，就是其中的一则猫头鹰的故事，收录在《猫头鹰说故事》这本童话里头。下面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听这则故事吧。肚子饿了，脑袋空了，时间多了，就让小平奶奶的独家故事料理填补你空虚的心肝胃。来来来，小平奶奶要说故事咯，准备好椅子、零食还有饮料，我们乖乖坐好哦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要躺在沙发上、躺在床上也可以听故事。我们今天要说的鬼面枭想换脸，这个故事的主角呢，就是鬼面枭小钗。他的脸呢，长得很可怕，半夜呢，如果看到他的脸呢，就好像看到鬼来了，不但会吓到人呢，也会吓到猫头鹰的家族呢。说起来啊，梦森林最近啊，非常的不平静，为什么呢？平常呢，猫头鹰啊，大部分都是在晚上出来活动，白天绝大多数的猫头鹰啊，都在睡觉休息。可是问题是呢，到了夜里啊，本来大家准备出来活动的，可是最近呢，就因为鬼面枭的关系，哇，这附近的村庄啊，就传说梦森林闹鬼啊。鬼枭这个家族啊，本来势力是非常的庞大的，可是就因为呢，他们的行动鬼魅，神出鬼没的，他半夜里啊，在那个黑漆漆的森林当中出现的时候呢，那张脸呢，常常会让人家突然一下吓出心脏病来，导致呢，有的时候夜里的村民啊，他们经过这个森林的时候都被吓得半死，他们就借口啊要赶鬼啊，就纷纷带着火把、带着灯啊什么的，闯进到梦森林当中敲锣打鼓，拿着火把到处东点点西烧烧的，同时呢又在大声的吼叫着，好像要驱赶走这个鬼面枭。也因此呢，就造成了猫头鹰家族极度的不安，所有的猫头鹰都受到了影响，晚上不但没办法出门去觅食，而且呢，在树洞里、在草丛里睡觉的猫头鹰啊，也都没办法安心睡觉。这时候呢，大家就要说，我们一定要找出这个罪魁祸首来，想办法呢，把他们赶出梦森林。鬼枭他们呢，就遭到了排挤，走到哪里啊，都被欺负，甚至于呢，被自己同族的猫头鹰啊，咒诅他们。本来啊，鬼枭的准妈妈准备要怀孕啊，生下这个蛋来，然后就可以孵蛋孵出小的鬼枭来，却被吓得生不出蛋。要不然呢，好不容易生出蛋来呢，整窝蛋呢就被大家恶意的弄破了。更严重的时候呢，当鬼枭飞出窝巢的时候呢，就会遭到其他猫头鹰的攻击，甚至于呢，还有村民呢啊，就拿出弹弓来打这些鬼枭。因为这个缘故呢，鬼枭的长辈们呢，还有他们的祖父母、父母们呢，都会耳提面命，告诉下一代所有的年轻的鬼枭们，你们啊，最好都不要再生孩子啦，你们千万不要生孩子啦，免得生出来这下一代啊，像我们一样受苦啊，到处遭到排挤啊，怎么办呢？可是小钗的妈妈实在是非常的伟大，她为了生下小钗来，她躲在那个云雾森林的最深的地方，偷偷的把小钗孵出来。而同时呢，小钗的哥哥姐姐都没有像她的运气那么好，所以等于妈妈一窝蛋里面只有小钗是顺利孵出来的。鬼枭的妈妈就把她藏在这个老树的树洞里面，避免遭到杀身之祸。可是呢，小钗慢慢就长大了，它长出羽毛来啊，慢慢就要开始学飞了。
在学飞的时候呢，当它飞出了树洞，被其他的猫头鹰看到以后，就藏不住了。妈妈只好呢劝小钗啊，小钗，你呀、啊、每天呢、啊、飞出去哦，都要非常的小心哦，不要飞得太远。如果有人发现你了，或者其他的猫头鹰发现你了，就赶快躲在树叶后头，赶快回到家里来，妈妈爸爸会保护你的。也因为这样子的缘故，所以呢小钗啊，他几乎没有朋友，因为呢他不但怕大家恶意去整他，同时呢他也怕他牵累到其他的人，害别人呢也遭到排挤。因此呢猫头鹰看到他都躲得远远的。小钗呢刚开始并不明白其中的原因，他就会问妈妈，妈妈妈妈，为什么大家看到我就跑呢？大家为什么这么讨厌我们呢？我们到底是做了什么不好的事情呢？妈妈总是无奈地摇摇头说，哎，只能怪我们呐，长了一张奇怪的脸。小钗独自站在小溪中央的岩石上，望着水中的倒影，他看到自己的身上的羽毛是暗褐色的，唯独他的脸上有一对白眉毛，他自己觉得看起来很有个性啊，偏偏别人说他们在漆黑的夜里啊，看起来仿佛戴着鬼面具。也因为这样的缘故，他也忍不住讨厌自己，哎，为什么要长得这个鬼里鬼气的鬼枭的模样呢？小钗悄悄流下眼泪，他就跟自己说，如果我可以换一张脸，就可以换来友谊。他愿意尽一切的力量去变脸，只是呢他到处打听过，梦森林并没有整形医院。他自己呢也曾经尝试着去用那些黑色的树枝啊，把整张脸涂得黑黑的，可是呢下了一场雨，淋了雨之后呢，他的脸又恢复了原来的样子，还差点感冒死掉了。他也曾经用树叶呢遮住自己这张脸，可是飞啊飞的就会被风给吹掉了。不管他做了些什么样的尝试，小钗依然是长着一张鬼里鬼气的脸。别的猫头鹰每天练飞啊，是为了让翅膀变得更硬，可以飞得更高更远。可是呢小钗他练飞呢，是希望自己啊可以飞到梦森林的最深最深的地方去探险。他相信啊，只要自己用心努力去找，一定可以找到帮助他的大师。有一天呢，在小钗住的地方啊，起了非常大的雾，他伸出自己的脚爪，张开自己的翅膀，都看不清楚耶。因此呢，飞啊飞的，小钗竟然迷了路，他好害怕哦。他说，这是一个多么陌生的地方啊，我一定要赶快回家，我一定要赶快回到爸爸妈妈那里。可是飞了许久，跌跌撞撞的，小钗受了伤，身上流了血，自己呢也变得软弱无力，只好停在一棵盘根错节的大树上。诶，没想到他竟然意外地发现了、在那个树干上面啊挂了一个牌子，牌子上面呢写了一行字，怪医哈哈鹰。诶，怪医哈哈鹰到底什么意思呢？在这一行字的旁边呢还有一行小字，专治疑难杂症，专解疑难问题，专门打抱不平，只要肥鼠一只，包你满意我的服务。哇，小钗一看，太棒了太棒了，竟然我误打误撞以为自己迷失了方向，可以看到这个怪医哈哈鹰，难道是我的机会来的吗？难道这是我的救星吗？哇，真的是得来不费什么功夫啊。这时候森林里的雾气慢慢的淡掉了，小钗更是看清楚了，在那个招牌旁边挂了一个小小的钟，
他就轻轻地敲了敲，这个小钟就发出了当当当当当当的声音，而在树丛的深处呢，就传来了如雷的笑声，哈哈哈哈，又是哪个活得不快乐的上门来了，请进请进啊。哇，小钗听到这个笑声还是感到有点害怕，他畏畏缩缩地钻进到树丛当中，竟然发现里面别有洞天呢，竟然是一个如此漂亮的世界。而那只体型壮硕的哈哈鹰就坐在粗细不同树枝铺成的窝里头，正在享用肥美的老鼠啊。小钗小声地问，请问你，我是不是只要抓一只老鼠给你，你就会帮我解决难题呢？哈哈鹰点点头说，当然是真的，当然没有问题啊。对小钗来讲，这样的交易真的很简单，抓老鼠怎么难得了他呢？他就立刻钻出了树叶，跑到野地里去，抓到了一只肥肥的老鼠，咬到哈哈鹰的窝巢里面，交给了他。哈哈鹰听到小钗告诉他心里的困难，点了点头，翻着他手里头的诊断记录说，你的问题啊，在我祖父那一辈啊就回答过了，你啊只要往前啊再飞一段路，你就会看到一棵啊被闪电烧焦的神木，在那个神木底下开了一家面具店，你去找找看有没有你要的东西啊。小钗一听，哇，心里太开心了，一直鞠躬一直鞠躬一直鞠躬，谢谢你啊谢谢你啊谢谢你啊哈哈鹰啊，如果我的问题解决了，我会常常送老鼠来给你当晚餐啊。哈哈鹰就说，你啊不要谢得太早，自己啊要懂得寻找快乐才是比较重要的事情啊。哈哈鹰把他嘴巴擦了擦，然后呢躺了下来，拍拍自己的肚皮，准备要休整睡觉了。至于小钗呢，他兴奋地照着哈哈鹰的指示啊，就飞到了焦黑的神木旁边。平常啊大家都很怕到这个地方来，因为看起来焦黑焦黑的，所以根本几乎猫头鹰都不会停留在这里。没想到呢，就在这个焦黑的神木的地方啊，藏着这么一家面具店。小钗很有礼貌地按了门铃，进到店里头。他看到店里挂着琳琅满目的面具，有大有小，有黑白也有彩色的。可是说了也奇怪哦，小钗就觉得这些面具怎么看起来一张比一张的狰狞恐怖啊，而且呢他还把那些面具一个个拿下来试戴在自己的脸上，哇天哪，怎么比我原来的脸看起来更可怕呢？于是呢他很有礼貌地询问柜台后面的老板说，请问你啊有没有其他的面具呢？有没有其他看起来可爱一点的面具呢？老板扶了扶他的老花眼镜，皱起眉头说，啊，你说什么可爱一点的？我的顾客啊来我这里买面具啊都是要吓人用的，越可怕啊销路就越好，可爱的面具啊都是滞销品，我已经很久很久都不卖了。小钗不相信老板的话，他说，那我再找找看好了，说不定在哪一个角落有那么一个可爱的面具呢被你给忘了呢。于是呢他在面具店里面上面绕绕下面绕绕前面绕绕后面绕绕，可是真的完全找不到一个可爱的面具。他只好跟老板说，谢谢你啊，如果以后你遇到有可爱的面具，你可不可以通知我呢？
小钗就把自己住的地方的地址留下来，留给面具店的老板。垂头丧气的失望的离开了，他沮丧的叹着气，往自己回家的路上飞呀飞的，希望赶快飞到家里去，可以躲到妈妈的怀里好好的哭一哭啊。他真的没想到历尽千辛万苦，本来以为是一桩好消息的，竟然是这样子一个让他失望的结局啊。小钗飞了一段路以后，突然听到耳边传来救命啊救命啊的呼叫声，声音听起来很微弱，可是因为周遭非常的安静，所以小钗听得十分的清楚。小钗挥动着翅膀，正要朝着呼救的声音飞去，他突然想起妈妈的叮咛啊，小钗，你看到任何的猫头鹰，你都要离得远远的，如果是看到村庄里的人，你更是要跑得飞快啊，不然啊，你就会被人家抓住，甚至于被人家打得半死。小钗想了想，妈妈讲的话的确是有道理的，可是问题是他刚刚一路上也碰到了哈哈鹰还有面具店的老板，他们并没有因为看到他自己长的那张脸就会吓得跑，或甚至于吓得害怕，甚至于呢把他赶走啊。所以呢，会不会妈妈说的话不一定就是正确的答案呢？搞不好啊，这一次啊他会有不同的经验呢。尤其是呢，他觉得那个呼叫声呢越来越微弱，越来越微弱，哇，万一就是他们的猫头鹰同伴呢？这个时候如果他不去救他，说不定呢可能真的就是死路一条了。于是呢，小钗决定不顾一切的朝着声音飞去，没想到啊，他竟然看到一位村民啊抓住了一只眼镜鸮，正在用棍子打他，眼看着眼镜鸮啊就要没命了，小钗不顾一切地扑过去，一边咕咕咕咕咕咕这样叫着。村民回头一看，哇，吓死了，吓得尖叫，有鬼啊有鬼啊，丢下了棍子落荒而逃。眼镜鸮呢因此就逃过了一劫。小钗呢担心已经惊吓过度的眼镜鸮如果看到他又会受到惊吓，他就用翅膀掩住了自己的面孔，一边走一边往后退。可是没有想到呢，他正准备转过身去飞离开眼镜鸮的时候，眼镜鸮却对着他的背影说，小钗，我知道是你，谢谢你，你真好，你一点都不像鬼，你不要跑啊。听到这个地方，小钗终于流下了眼泪，可是呢，这个眼泪跟她平常被欺负所流下的伤心的眼泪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她是喜极而泣啊。她没有想到，她虽然长了一张鬼脸，可是她善良的心却被眼镜鸮所看到了。难道她以后的命运就会这样改变了吗？当他转过身去看着眼镜鸮，眼镜鸮说，小钗啊，你可不可以送我回家呢？因为我实在是飞不动了。当小钗背起眼镜鸮把他带回到他的家里的时候，眼镜鸮担心自己的父母会冤枉小钗，以为是小钗欺负他的，他立刻就说，爸爸妈妈，是小钗救了我耶，你们不要骂他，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好心肠的猫头鹰耶，以后啊我要跟他做好朋友。小钗听到这里终于露出了他的笑容，因为他知道他不需要再去找一张面具戴在自己的脸上了，因为终于他在梦森林里面结交到了第一位朋友啊。鬼面鸮想要换脸的故事说完了，不知道你听了以后你有些什么样的想法呢？
温水煮故事咯。来来来，加点盐，加点糖，还有酱油胡椒。小平奶奶为你烹调中外故事、古今童话，让你从此爱上听故事。听完了故事，我们不妨好好的想一想，鬼面鸮小钗为什么想要换一张脸呢？是因为他觉得自己很丑，还是别人嫌弃他呢？如果换了是你，你是不是也会不喜欢自己的某些地方呢？要知道，我们不可能让所有人都喜欢我们，可能是因为我们的成绩，因为有人呢，就会说成绩差就是坏学生，也可能因为是我们的家庭背景，因为有的人呢，嫌贫爱富，就不喜欢跟没钱的人在一起，也可能呢，是因为我们的长相，我们的性格。而鬼面鸮小钗呢，则是因为他们长的样子很可怕，导致呢梦森林里面的邻居都非常的讨厌他。小平奶奶还记得自己小的时候也会被同学嘲笑长得很胖，因此呢我就觉得很自卑，只敢穿那些宽松的衣服，不让别人看到我的胖。结果你知道呢，我反而看起来更胖了。所以说实在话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缺点，或者是令自己不满意，或者是别人不喜欢的地方。那你要怎么办呢？所以我们接下来不妨想想看，鬼面鸮小钗他做了什么样的努力呢？他真的很认真耶，他去寻找整形医院，找不到他就用墨汁来涂脸，用树叶来遮脸，可是呢还是没有用。后来呢他遇见了怪医哈哈鹰，哈哈鹰呢就建议小钗啊，哎，你到面具店里面去找找看啊，如果能够找到你需要的面具啊，说不定就可以改变你的那张脸了。没想到呢，小钗的希望又落空了，他竟然找不到一个适合自己的面具。幸好呢，他在回家的路上偶尔之间去救了猫头鹰，而拥有了第一位的朋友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万一小钗他遇不到眼镜鸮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去学着主动找机会去帮别人的忙。我们越是躲起来啊，越是变得更自卑。就像小平奶奶啊，当初遭到同学嘲笑，对不对？我就努力用功，考到好成绩，让同学对我改观，老师呢也肯定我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学着去接受自己的缺点。要知道每个人的长相来自于父母亲，也是上帝的创造，没有办法改变他，我们就接受他，喜欢他。如果你自己都不喜欢自己，别人又怎么可能喜欢你呢？至于我们的家庭背景，也是改变不了的，所以呢我们还要去学着爱自己的父母。不管父母是卖猪肉的，当清洁夫的，他们都是凭劳力赚钱呢，不偷不抢的，比那些贪污抢劫的人要伟大的多，怎么会丢脸呢？而至于可以改变的成绩或者个性，无妨我们花点心力去改变一下。国音数不佳，体育美术却很棒，不是也很厉害吗？每个人难免都有缺点，要知道全世界整形最多次，花了许多钱来整形的人呢，最后却死于非命。所以让自己拥有其他的优点，才是一个最正面积极的做法哦。鬼面鸮想换脸，这个故事说完咯。小平奶奶的温水煮故事，下一回又会说什么样的故事呢？你要不要猜猜看呢？拜拜。